无存在的物件，袂当做无存在的物件，你的心是安怎？一直碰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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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碰干规个头来，拢遐物件。都本来无一的，这个人。然后你龙龙也是哪里？然后和其他东西也要其他人呐，考虑心的。所以交咱的心来是想法咯，咱人来讲咱的，如果你第一个想法来讲，是你啦，咱人来想，咱人来讲咱的，是你啦，你来是个路的道理，对啊，因为是讲，你看你贵人做路多。做路所在有经啊，有啥物话拢有嘛，可以咯。但是当这个时阵啊，甲这个看代志的角度，那偏一个、歪一个，敢会时间长，你看咱听，敢会袂啊？心敢会放下啦。就重点就是要互你换个较好的囡仔嘛，但是互你个较安全的嘛，但是这个是世家去看代志的角度，当你会当互家己做较好个，为什么不要？那我常常想，迄个是太过了，如果想拢奇怪了，大家讲被害妄想症，咱拢会去想着讲感啊，这个。如果你会当这样想，其他一个人，人骂，个人做事，个人讲袂无好诶，迄个做个姻缘好啊，种种诶姻缘啊，很多的姻缘，做个姻缘起来，就是你人讲有家人啊，我爱你，太关注我，对不起。那你给你谁有家人的？你那你太骄傲了，所以这逻辑讲听。其他一个人，这个莫名其妙来甲你讲哪来指导，来讲自作必修因，这件代志要发生要出现这样的原因，那么你就是一定爱安怎？伫这个原因当中，你必须要去找原因。伫这个发生的代志发生起来了，你要安怎找原因？来，到可能这，我爱你，看你原谅我，现在国家领导可能在背。北这个地方的哈，所以这个方法，咱三个记起来，唔是对这个人讲是咱的内心讲。譬如讲今仔过来讲你看姐姐，你姐讲，我看迄个物件今仔讲我听拢无啦，我心内想听无的啦，比如啦是比喻啦伊拄开了好就好，要比喻看下，咱就比喻啦。我拢听无的，这个内心，这个时阵是这个心起啊，对不对？你就是练习来这个讲话，而且我爱你，心内讲而且我爱你，请你原谅我，对不对？对不起你啊，多谢你啊因为我以前你教你有啥物无好的迄个经验，所以足拄着安怎？今仔这讲课我拢听拢做，也是讲今仔就是。累者，啥物我对你做了无好的经验，我今仔会对你安尼，才是咱歹的印象。我对你靠人家歹的时候，甚至我对你会讲歹听的话，你咱家己的心内，咱安尼来想迄个人的名，毋是走伊来讲，你袂走伊来讲，伊会讲安怎？你即摆咧来吵人搞事，你都用安尼，对不对？人会惊着你毋是你的心内就讲安尼。这个叫做极限一个结合。你要安怎互家己平常时啊无咧做诶代志，互家己记录起来，家己记录起来，互你这个人呢，生命幸福要看到愈深，愈看，这叫做极限。结合记录起来，对着你无好诶人，对着你讨厌诶人，甚至你怨恨诶人，伊甲你倒过来骂你若讲伊甲你伤害，甲你骂你若讲因为安尼就是咧。人讲诶，跳出去是加长，咱两个人无好诶经验加加长，加长了咱会看见，加长了会看见，会看见你就会自在，会轻松，会快活，会安定。你会真正咱知影讲是什么事？你有啥物通想？因为你讲你家己是，毋做咧算你是咧谈是咧笑。如果你人安尼做，你真正一直想这无好，你就惊。你起码甲伊骂、甲伊管、甲
讲伊无好诶，爱说上。有时啊，这伤害一个人，毋是伫个表面仔来讲哦，是你诶心内一直咧想无好诶哦。你即个时阵就摕你诶高铁在咧担心哦，你咧了事哦，哦，你咧了事哦，即老师刚刚讲，即你爱做上心哦吼，所以咱人吼爱会练，这四句吼，其实就是咱拢把家己安怎，把家己认错。如果咱即个世界所有诶人、所有诶代志、所有诶物件，是咱即个人生出来好，咱甲咱家己认错，因为咱生出来有好诶有歹诶，不管好诶歹，咱拢讲我爱你，请你原谅我，对不起，啊，对不起，李登山，这四句咱学袂紧，不要紧，无一个顺序啦，学袂要紧。你马上才记得啦，这人每年一起嘛，就讲好好讲，都是家里，都是家里搞完没，咱对你这一定啥物无好诶看见，哦，所以就是这个代志，啊，请你原谅我，哦，啊，是这啦，哦，是这啦，我爱你，是安那一定爱讲我爱你，咱人这个爱的力量上大，所以是爱的力量上大哦，啊，你讲爱，你对别人讲袂出，你是家己的内心你敢讲会出来？较有困难。袂啦，你一定讲会出，你会心内讲我爱你，无人听着嘛吼。但是你要知影，你才少点吼，你才少点。因为咱其他无在乎时间啊，你若是在讲人，你就是少点。你看你家己的，啊，老师只要你家己的就对。然后你个心内你就我你对伊个讨厌啦，我是啦，我对伊个环境你都讨厌，但是我莫讲你讲差，你讲做啥我讨厌个，吼。就不管就对啦，你就是推荐，你敢你都讨厌啦，你就是心内你就该念我爱念啥，该念好玩，你该念几句，你就一直该念他完了念几句，你念完你家己在这讲这种，你有我係呢個印象完全冇相反。到時啊，到尾就是看係大家都唔相信，因為大家是感覺我係一個新行家。啊，就係我就經常講分享，我就經常提即係前兩個我，上期兩個我，咱常常感覺講我是個受害者，你就會體驗到你常常咧犯錯誤。這是啥物邏輯啊？唔單講嘅哦，你若常常感覺你家己是個受害者，你就會體驗到你家己你都沒有傷害嘅啦。啊，所以呢，你就是你是咧講愛嘅，講愛嘅人都有健康，所以先生講愛都有健康。做健康呢，啊我唔相信，啊講，各位先生我愛你們，你們都好，但我好愛你們。你剛才說的，我講說愛你們有沒有很好？很好啊。啊，這個是種用哦，因為你是愛，你會當愛別人這樣子，會去知影這個好。因為他哋咱平時走來走去，無去迄個囡仔咯，咱就看迄個囡仔吼，伊會當愛他，伊個心中的愛就是常常講我愛，我嘛是愛，我同愛上帝愛我，囡仔愛我，我嘛當愛他，啊咱嘛愛聽安尼想，因為當你是安尼想的時陣，你就會當跳發出頭先，啊咱常常攏感覺我咧講開，即擺個其他名叫做一個名字叫做。被害妄想症啊，來去叫做被害妄想症，安尼講安尼，對啊吼，被害妄想症，常常攏會感覺講，這個人怎麼甲我害啦？這個人攏講我安怎？啊，行過人就來咧講我，伊就會講，這個人叫你講我安怎？人明明人就是啊，所以講啊，袂做，伊是做迄個做失敗的，因為你行過看人家講，伊就講，這個人就來講我安怎？這個被害妄想症，但是我唔講啦，啊，所以。你個做這所有的裡面的講，咱人攏兩強啊，攏安尼生做就哦，所以要講，甲咱經歷啊，愛管理啊，管理啊，啊你管理愛你咧，先做妄想干呢，唔通家己啊先做烏白想，啊烏白家己啊家己牽錢，當啊家己後邊我就是一個被害者，我是一個受害者，大家攏要甲我害。然後你甲咱害吼，但是，然後你甲咱，這個觀念，如果你若是惡意的，你跟他惡意的咯，
你的十分仔就是3分仔即个人会去伤害着你。现在你要骂一个人啊，若果我骂即个人一句话，骂去后10分仔，咱安尼讲10分的咱，还有3分即个人就你骂着，因为伊听着嘛吼，伊听着就是咱嘛感受着，但是咱爱看着咯。咱该对啊，咱咱该咱不要理他。所以你伤害我偌济3分钟，了不起就是你在讲他，就在这里在讲他讲，就像咱讲好者吼，就是甲你讲，另外先来讲谢谢你，对不起，我爱你，耍，我是啊，但是这样情还是用心，出去这个心，出这个心，出这个嘴，出这个薄弱之气是可怜啦。你若是咧主动人讲会伤害你个人，你爱收拾10分之前，全部若是100%你爱收拾70%，够不够？有呢，所以咱看，咱来记哦，说爱说小心咱迄个地道梦想的心，慢慢家己家己想讲哦，我啥要害我，还是咱想讲哦，咱要讲啥，你讲对啦，拢唔好。你当对人，上大当面讲对人，咱讲咧。哦，咱讲咧，咱若无一定是安尼啦，咱就不要生气，因为咱创造都有时间。好，好吧。